棒棒生涯中第一个业务。你炒木材不炒过的，这个两个我给你炒的，这方好吃。这，那你炒木材的话，岂不是二百多斤呢？你炒的很轻松哈。加重挺累的，不需要加重，这他妈这些挖掘必须是真实的。确实，我肩膀已经很疼了。来，这个可能40斤到了哈，加了以后等于把车放上。你的话估计还是比较轻松哈，是吧？那我这个我现在感觉肩膀都蛮疼疼得很。你越超越重，感觉越来越沉的，歇一下吧。估计搞一周都差不多了。看你跳哪儿？走过来。喂，姑娘，啊，姑娘，哪个商量好的嘛？姑娘啊，哎，这三个来一个房间的噻，你晓得啥？你们不开心的？开心，开心。房子哪里？这三个。嗯。房二，师傅。这个地方吧，这是。哪里？那边，哪儿那边嘞？哎呀，我这个心不来。真快跑嘛！就放到那个椅子底下是吧？哎，我跑啊！我们进去啊！去坐啊！看起来你小点，还有点重啊！我靠你！80斤。啊，腿子有点发酸了，是肩膀，偏的腿，太偏路。你最多的时候挑几袋呀？那个月一般挑10袋哈，10到100多。哎，那个过来也好远，有没得2公里？
你们都两公里，两公里没停，一公里都没停，一公里怎么停？那我们就走到这个样子了。这个啷个挂呀？好像挂，啷个挂得住啊？那什么？嗯，不是我一挂它，可能还掉下去啊。不叫你进那里啊。啊，自己自己进了。哎呀，他说把我衣服拿下，我也落了肩，妈这是凶的，确实不。这一棉袄也不能穿了哈，你这穿我现在感觉很暖和。你要穿就穿，要穿，要穿就穿，要穿就穿。